新成立的公务员学院日前举行动土典礼，后任院长郭荫树直言，对公务员作国家安全教育是重中之重，强调包括公务员在内，每人都有必要认识国家安全和宪制秩序。他又指，培训公务员拥有自觉维护国安的心态是学院未来的焦点所在。郭荫树对采用哪一种方式去训练公务员持开放态度，强调只要能建立高效具使命感的团队，所有形式都会采用。郭荫树的说法和政府6月10号刊宪公布的决定可以说是相映成趣。政府当日刊宪撤销港大法律学院前副教授戴耀廷的荣誉勋章，以及民主党前主席杨森及前副主席单仲佳的银紫荆星章和太平绅士委任。行政长官褫夺上述三人的分衔可以说是其来有志，三人都曾在法庭的刑事审讯上被判处罪成，在情在理都不配拥有任何荣誉分衔。之所以说行政长官上述的决定和郭荫树的说法相映成趣，全因戴耀廷早年仍然未转趋高调之时，其实不时获政府邀请为公务员讲解基本法。翻查公务员事务局的资料，戴耀廷于2002年、03年就已获公务员事务局邀请作为国家研习课程的其中一名主讲者。由戴耀廷向公务员教授基本法，大家认为当年曾获其亲戚的公务员最终学到些什么呢？是对基本法准确的理解，定是偏颇而且偏离一国两制争议的个人主张呢？正如郭荫树所言，对公务员作国家安全教育的确是公务员事务局和公务员学院重中之重。一场反修例暴动凸显公务员体系内的确有不少立场偏颇偏激的人潜藏在内。当日所谓的新公务员工会竟然发起支持反修例暴动的集会，彻底违反政府对公务员政治中立的要求。而部分公务员更被揭发曾参与暴动或非法集结，一边领取由民脂民膏支付的薪津，一边参与破坏香港的暴力活动，用不理想三字亦不足以形容个中情况。同其他香港的教育机构一样，公务员学院要公务员接受国家安全教育，最重要就是物色合资格的讲者。除了学术能力，最重要还是审视讲者教师的背景、立场、言论和理念。出了一个教公务员认识基本法的戴耀廷已经太多，作为负责任的政府，下届政府必须确保不会再犯这种低级错误。